好，现在大家忙着清理家园哦，但是呢，主要是全台还笼罩在暴风圈之中，所以今天中南部有哪些地点是特别要小心留意的？时间交给顺佳。好了，林园还有观众朋友午安哦！现在中南部地区正在受到了凯米的肆虐，但其实现在影响台湾的时间会拉长，就是因为它其实在登陆之前在外海滞留打转了一下。我们就来看到它的行径其实是非常的诡异哦。为什么呢？原本呢它是距离花莲外海大概只剩下30公里，眼看着它就要登陆，但没想到却受到了这个地形的干扰，还有中央山脉这个护国神山的影响呢，有个交互作用，所以最后在这里逆时针打转了一下，最后是从南澳一带来登陆。那么对台湾的影响，当然就是时间也跟着拉长。我们这里来看到这个台风目前的最新位置，它现在呢是在马祖南方140公里的海面上，以11转19公里的速度朝着西北方向来移动。目前近中心最大风速每秒钟是降到了38公尺，但是呢，它的暴风圈还是非常的广，有250公里。预计如果按照这样的速度来看的话，最快在今天晚间它就会登陆福建了。但是呢，在登陆福建之前，对台湾的影响依旧威力持续在。我们就带你来看这降雨的部分。如果是透过雷达回波图来看的话呢，其实现在中南部的雨势是非常的惊人。光是今天一天而已，在中南部，尤其是高雄的茂林，累积的降雨量是已经来到了849毫米。至于在时雨量的部分，同样也是高雄包含了大社，还有像是在楠梓的部分，时雨量是来到了100多毫米。那么这个数字对大家来讲可能有一点陌生。如果是你在台北市的话，你往窗外看一下，现在外头的这个时雨量，以台北市来讲的话，大概是落在4到5毫米。也就是说，在高雄这一带啊，现在的这个时雨量状况呢，是已经台北市的20多倍之多了。因此可以看得出来，这个时雨量是非常的惊人。那么对于中南部来说，要注意的就是从嘉义以南，还有中部的山区这几个地方，要严防超大豪雨。那么很多人就在关心哦，接下来还有可能在中南部有可能继续放第3天的台风假吗？如果是以这个气象署所公布的最新24小时的雨量预测来看的话，在山区的话，这个累积的雨量必须要达到350毫米，至于在平地则是200毫米。如果是以这样子的标准来看的话，可以发现呢，其实从新竹县市以南一直到屏东还有台东，总有14到15个县市通通达标，就是在雨量的部分。但是呢，像是在宜兰跟花莲，在山区以及平地的雨量是没有达标的。但是如果是以风力来讲的话，我们就来看到这个风力预估，可以发现呢，其实全台各地有大概就是在离岛包含了像是金门、马祖、澎湖一带呢，这个瞬间强阵风来到了11级。到明天的上午的8点的时候，他们这几个地方也通通达标。对于其他县市而言，则是没有达标的状况。因此，有没有可能放第3天的连假，在中南部几率是相对比较高的。那么我们最后也为大家再来整理一下几个关键的时间点。前面为您提到了，其实今天这个台风在今天清晨的4点多的时候是已经中心出海了。但是如果是以暴风圈要脱离本岛的话，最快时间点就会是落在今天的晚间。至于解除入境，本岛也是在今天晚间就有可能会解除入境了。但是呢，如果还包含离岛的话呢，最快在明天的清晨到上半天，还有海陆警的部分也通通最快会在明天的清晨到上午这段时间才会解除，也为大家提供做了这样子的资讯。